这首诗歌也不是很好唱的一首诗歌。那重点还不是曲子大家熟不熟，重点是这首诗歌基本上它不是一个容易合唱的诗歌，它的人他的感觉它不是一个容易合唱的诗歌，对不对？你看这首诗歌第一节，第一句就给你看，它是一只鸟独唱，对不对？它不是说一群笼中小鸟，不是，它是一只鸟这个独唱，在笼中巷口的独唱。那所以这首诗歌要摆在聚会中来合唱是非常不容易的。那为什么今天早上我们要唱呢？因为这首诗歌若是你没有享受，你不会学用，那是非常可惜的。所以这个若是有机会，这个我们下次看这个我们也用独唱一下。这不是给你演唱它一点不是演唱，对不对？这有什么好演唱？我们也不是在表演。这个或是我们有姊妹愿意，上次你来独唱，某一个人独唱第一节，某一个人独唱第二节，当然弟兄也是。你看这个诗歌，它是一个非常细腻、非常甜美的诗歌。当然，我想，我先问一下，这首诗歌唱过的就是今天不多。那我想唱过的人大概你知道，这首诗歌是盖安夫人她很重要的一个作品。那我们之后会接上这个525首，就下个月，这2首是这个是一组的诗歌，都是她的作品。那盖安夫人，据我所知，在我们的诗歌里面，她有3首诗歌，再一首就是前面这个522，大概我们不会去唱。这个524、525有2首诗歌，它都是盖安夫人的话，你们知道盖安夫人吗？盖安夫人一个法国的天主教徒那他这李弟兄在讲教会历史的时候，他特别说到这个姊妹很特别，她的背景是天主教，但是她在那个时代特别被主兴起来。做了一件带进一个很重要的背负。这个他是一个17世纪的姊妹。那你们都知道，这个16世纪就是马丁路德，这个主界的马丁路德，这个兴起这个所谓的后来这个改教运动。那马丁路德最大的2个贡献，一个就是这个把整个的圣经公开了，所以公开就是说他把圣经翻译成这个一般庶民都可以读得懂的语言。圣经原来那个时代是拉丁文写的，这个不是很多人能读，而且天主教就把圣经封锁。那马丁路德起来之后，他就把圣经翻译出来，翻成德文翻成各种语文，然后让所有的人都有机会来读圣经。第二呢，马丁路德最大的贡献就是恢复了这个因信称义，就是基督徒这个得救的很重要的真理。那但是过不久之后这个不知不觉这些真理。它只是被人持守成为一个字句，好像整个的这个改教运动就失去了那个蓬勃跟活泼，而不知不觉变成一个死的东西了。所以呢，主很特别，他就再回到天主教里去。你看，这是非常失耻的。我愿意这么讲，所以弟兄姊妹，我们今天自称主的恢复，你不要以为这是这个一劳永逸的执照，懂吗？这是我们的执照好像我们拿到这个执照，我们管他什么，主永远非用我们不可，没有这件事。主可用的对象、可用的人多的是，主没有理由非用你不可。我们若是不警醒，这个连执照都可以变无效。好像大家听不懂这个。天主教不是我们讲的大巴比伦吗？大淫妇、大妓女。圣经里面对天主教的责备是难听到，那简直是不得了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很特别一件事，当主在更正教、改教运动里面，他碰到障碍的时候，他在别的地方找不到出路，他再回到天主教。当然，他没有使用天主教，你要会听这个话。主完全没有去使用天主教，主是到天主教中间找一些倾心爱他的人，有吗？那我问你，今天在基督教里面没有倾心爱主的人吗？有。我们最好赶快醒过来，不只有，而且可能很多。他们可能真理不够那么的高水平不够那么高，但是他们的倾心就足以叫主能够使用他们。所以我们要非常的小心。那我讲的意思就是说，就迫使主回到天主教育。但那个时候不是只有盖恩夫人，还有芬兰人神父，还有劳伦斯，还有好些这个清新的人。那盖恩夫人，因为她在那里就带进一个很重要的，就是什么？就是我们不只是一般因信称义，在法理上这个得救的基督徒，主得救我们，得着我们，更要我们进一步在生命里，在生机里成为一般与他能够直接交通，与他这个享受他的人。
对不对？那个时候你要知道，在天主教的背景底下，这个人不知道自己可以得救，这个可以祷告，人以为这个祷告读经这都是神职人员的特权，清楚吗？那所以呢，这个盖恩夫人她这个恢复是一个不得了的大恢复。那因为她恢复这件事对天主教是一个很大的威胁了，是非常严重的威胁，所以她就受逼迫，被下在监里。我现在大概讲了一点这个背景啊，下一周可能会更多的讲到这个。那这个就是他在监狱里面写的诗，他这一生下过4次的监狱，最后一次是最惨，下到你们知道那8世纪监狱，那是法国最严重关政治犯的监狱，打到最深的地牢里面。你看在那样的情景底下，他写的这个诗。你们觉得怎么样？那我再说，不是一群小鸟，是一只小鸟，我是一只笼中小鸟。所以你这周回去有机会，你个人唱这个诗啊。好，那今天因为我们这个8点半会提到结束，因为别的交通，我很快把这个5节的这个要点告诉你一下，慢慢我们会再进入。那这首诗歌它总共有5节，1、2、3节是一段，1、2、3节是一段，第4、第5节又是一段。这个第1节讲到什么呢？就是他虽然被囚禁在监中，但是他是一个认识神主宰的人。他知道这一切都是主的手所许可的认识主的主宰。第2呢，更宝贝，他也知道主的同在。他因为认识这是主的主宰，所以他结活在监中，他与外界完全隔绝，但是他能够安息，他能够在这个向主歌唱，因为他知道主同在。所以第2节有没有？他说我所使之称心的神，这个我知道这件事，就是他在倾听我的颂唱。虽然我看不见主，我也被囚在监中，但是我知道，在我的信心里我知道主在听。当我唱诗的时候，当我赞美的时候，他在听。简单吗？那第3呢，就是他也领会神的心愿。第1个，他认识主的主宰，这是第1节。第2节，他知道主的同在，神的同在。第3呢，他领会神的心愿。好，以后我们再慢慢讲。那第4节、第5节呢，因为有前3节那个向主的那一人的认识，所以后2节他就讲到他了。第4节讲到他就得自由了，我是一个得自由的人。虽然外面我被捆绑，但是我里面何等的自由。那第5节说到我的倾向，虽然我是这样的自由，但是我还是愿意把我摆在一个正确的倾向里面。我不是得自由我就胡乱来，我愿意向着主而去。所以这个第5节它是完全是一个向着主而去的感觉我们第5节的第2行、第3行读一下向着西汉准备他的旨意我所敬拜，在你坚定的旨意中，我们应当